首先的话，我们说要控制饮食，减轻体重。控制饮食减轻体重，因为你肥胖了以后，我们说会导致它整个咽腔的狭窄。再一个呢，要锻炼身体，增加一下肌张力。因为什么呢？有的病人就说了，那我年轻的时候我的咽腔也狭窄，为什么不打鼾？现在为什么打鼾呢？因为随着年龄的增长以后呢，它的咽腔它会出现松弛的情况。松弛了以后的话呢，它就容易导致堵塞。但是如果说我们通过锻炼身体以后它肌张力增强了以后，它这个松弛会有所改善，那么它的狭窄的这个管径就会稍微有所扩大。这样的话打鼾会减轻一些。那么再一个的话呢，就是这个尽量睡眠的时候采取侧卧位或者是俯卧位，不要平卧位。越平卧，舌根后坠，它越容易打鼾。那么一般我们建议他是右侧卧位，是人体的最佳睡姿。当然孕妇是左侧卧位，一般我们主张他右侧卧位。再一个的话呢，睡觉前呢，尽量避免这种饮用那些兴奋性的饮料，比如说茶叶可乐尤其是不要醉酒。醉酒了以后呢，它高度抑制了以后，它整个咽腔松弛，这样的话呢，非常容易出现打鼾，甚至会出现比较严重的，比如说窒息或是猝死等等。打鼾治疗，刚才我们说的前面这些基本的这种情况对打鼾呢都有很好的这个治疗作用，这是一个保守治疗的一方面。再一个呢，我们还可以用一些这个器械辅助。你比如说我们说的有那个鼻导管呢，可以改善鼻腔通气和阻塞的情况。再一个呢，有舌保持器等等，这是咽腔这个舌头咽腔这个平面的一个情况。再一个呢，还有一个经鼻的一个鼻腔的一个持续的正压通气，叫我们说的CPAP，目前用的比较多一些，就是持续的鼻腔的正压通气，改善它这个睡眠打鼾、缺血缺氧的情况。那么如果是说我们经过这样的保守的治疗，改善我们的饮食习惯，比如说还有这个器械的辅助治疗，包括我们的鼻腔的持续正压通气，这些方法都用过了以后，那么病人的话呢，打鼾还是非常严重。然后呢，如果睡眠多导监测呢，它还属于重度的阻塞性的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同时的话呢，血氧饱和度非常低，呼吸紊乱指数非常高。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考虑手术进行治疗。那么手术的话呢，我们就针对它不同的层面的阻塞，采取不同的手术。你比如说鼻腔，我们可以采取鼻中隔矫正手术，或者是鼻息肉和鼻肿瘤的摘除手术，或者是腺样体、扁桃体的一个摘除手术。还有的话呢，咽腔的话呢狭窄，我们可以做一些，比如说这个扁桃体悬鱼垂额咽成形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再一个的话呢，还有舌根切除术然后舌缩小成形术等等等等，都属于这一类的手术。